今天要来分享一个即时开关的制作方式，因为我妈房间里面的电视是用电脑萤幕去装的，所以上面没有自动定时关机的功能，给我妈用这种东西，她说太复杂了，根本不会设定，然后就给她找了一个这个，这个就简单多了吧，开关然后定时，那问题来了，这样也太复杂了，所以说我要给我妈设计一个很简单的一个定时开关，设计的材料有这一些，继电器，这个数位管按钮，还有这个 74HC595， 还有 ATtiny85， 然后先用 Arduino 开发完之后再把它功能烧到里面，最后剩下的就是用这些零件，这个插头的壳也找到了，就用这一个来改装吧，里面的东西被我拆出来用了，壳子还留着，幸好今天用得到。好，开始。好，已经设计好了。由于程式码比较复杂，我这边就没有进行解说了。我把它放在那个影片资讯栏，有需要的可以去下载。我里面都会放中文的说明。又来的老师，他那边有基本的教学，有兴趣的话可以去学一下。然后我这个设计的功能是按一下启动，按一下10分钟、20分钟、30、40、50、60，到9的时候就是关机，再按一下启动。好，90分钟，我是把它设计快一点，因为测试用的，实际的话会一分钟去计算，那测试的话就几秒钟把它关掉。3、2、1，关机。那这个算是10分钟的。那有人说，那如果我要用小时的话呢？我甚至把它设计成按住，好，它会切换成小时，这一小时。两小时、三小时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，变一小时的去计算。这个也是让它跑快一点，因为测试用的。关机了。那要切换成分钟的话，就按住不要放，它又会切换成刚才的分钟。有没有十、二十、三十、十四？它就两种方式，可以自己去选择要分钟关机还是要小时关机。好，功能都 OK 的时候，就把它烧到这个 ATtiny85 上面。在佑老师那边的影片上面有教，把这个板上面的功能写到这个上面去。这样的话，就只要把这一些线路跟这个板的功能烧到上面去，就完成了。程式码稍微改了一下之后，可以开始烧录。烧录完成，它就那个功能了，把它转移到这个小板上面。进行测试，启动。关机。切换小时，一小时、两小时、三小时，切换分钟。好，完成。接下来就是把它所有功能移动到这小板子，然后把它装在这个壳里面就可以了。等一分钟看看，这个十分钟会不会变成九分钟？跳了，变久了。好，那就测试成功，开始移动板子。现在就是想办法把它装到这上面去。如果要用 ATtiny85 的话呢，是建议买这一种就好，比较方便，直接插就可以直接烧录了。这一种还要利用这种 Arduino 板，然后转接烧录，比较麻烦。然后价格的话是差不多的，所以的话是建议用这一种比较好，比较快，这都是一样的。接下来就是用这种旧电脑的排线，可以废物利用。现在好像没有人在用这种 IDE 界面了。
哦，全部已经接好了。放在这里，嗯，刚刚好。我是把它装上这个可拔插的，将来如果功能不满意，就可以拔下来重新烧录功能。然后再把这个接上去，就跟当初设计的线路一样，同样的方式接上去而已。终于已经接好了，这个也接了一两个小时，所以还是建议买得到现成的就买，不要在那边欧北比。接下来就是测试，装上这个。将来如果功能想要改变的话，就可以拆下来重新烧录。现在插一个正负电，启动10分钟，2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关机，然后按一下开机，分钟跟小时的切换模式。已经程式改了很多次了。这是最稳定的。好，现在就是把它封装起来，因为它有继电器哦，在那边跳跳跳跳跳，改天整个线跳掉了，所以把它封装，用这种细胶。都灌满了，这样就不用怕线脱落，然后改天你就看到温刀的会修图。我先拿到旁边，去旁边干吧。现在就是装一个 5V 的电源，看看哪一个装得下。像这个买手机都会送这个 Nokia 的，有 5V 的。怎么打不开啊？你到底有什么冤情？我一般是不主张暴力的，但是这样拆还真的很过瘾。你看，人家在多听话啊，你看。还是装 Nokia 好了。因为看这个质量好像 Nokia 的货身。如果也有在用这种吸焊锡的，然后发现它吸力不够强，其实原因是这样，像这个有两个密封胶圈嘛，其实买来不是这样，它买来的时候只有一个，就只有一个而已，把它拆下来，拿到那种空压机那种店去跟他说我要买同样尺寸的，然后把这一格也装回去。它本来设计就是两格，偷工减料只装一格，装上去之后你就会发现它吸力会更好。用气胶，因为它有继电器，一定要防止所有线震动，比较安全。只要有继电器的机器哦，很容易故障，因为它跳跳跳跳跳，然后电线就跳掉了，很奇怪，就是这样。沾这个胶防止说，如果我是虚焊的话，就是没有焊好的话，它震动掉下来，至少它这个胶还把它粘住，要不然它线往修化点。好了，完成了，再用热熔胶把它固定。它热熔胶也不是万能的，因为有一些里面发热，它热熔胶也是融化。现在换这个，
这样就直接就平了，直接利用这个，然后产生一个平面，把这个边填满，剩最后一个按钮。装上按钮，然后把它放在这里。完成了，好，进行测试。开机，一、十、二、三、四、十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，关机，开机，切换功能，开机，一小时、两小时、三小时，切换回去，三分钟的，好，看它会不会自动关机。好，测试完成，果然会自动关机，而且又可以用在手机上面。像有时候手机充电只想充两个小时而已，我就可以利用这个方式，这样就不用怕手机从晚上充到早上。好，两个小时自动关机，终于完成了。就只有一个按钮而已，只有一个按钮的计时开关哦。如果我妈说哈，哎呀，太复杂了啦，不会按啦哈，那我就可以肯定，我妈根本是想换电视，假借没有自动关机功能哦，想要换一台为由。这就是今天的定时开关制作分享给大家，谢谢收看。